室友们稳着点儿，一会儿到了金角银角那儿，让你们观赏猪表演后空翻。谢谢班长。哎呦，怎么停下了啊？原来是个狐狸精。同学参见班长。同学们免礼。你们请我到这儿来干什么来了？班长啊，我俩跟室友007闹翻了，现在有一方必须搬出去住，我们抓来了他的洗澡搭子和饭搭子，也好要挟他呀。咱们请班长来，一则是想请班长给我们撑腰，二则是想跟班长小聚一下。刚好我近日品得一佳酿，正想送与你们二人，配上这一桌饭菜正合适啊。我带的是毛铺草本酒，里面添加了5味草本精华，不耽误事儿。让我去瞅瞅007的几个搭子。慢走。这就是那猪八戒吧？是。该死的小灯，赶紧放了你猪奶奶！走。这学校穿毛裤的除了阿七没别人了。听说那个猪八戒皮最厚，就先把他的网页搜索记录拿出来社死吧。糟温的007，青梅竹马你都坑，我是青竹，你是美马。哼！我的好龟龟，滋味不错吧？你往哪里跑？浪费了一上午时间，走，吃饭去。走。室友啊，这回咱们就可以放心了。咱们就放心的喝吧。啥声音？烈火跟毫毛。快坐。舍友不好了！什么事儿啊？又来了，这叫700打来了。别着急，我去拿他。007是我胞姐，我叫700，是来找你要人的。只要我叫你一声，你敢答应，我就放了你姐姐。哼，你叫我1000声，我回答10000声。哼。700，700，哼，把 BGM 给我关了，你太奶在此。闺蜜啊，那007的姐姐700，我也给抓回来，让她们姐妹团聚啦。我的腰也看看。闺蜜，今天你是功臣，拿酒来。舍友，来，我先敬你一杯。来，来，这酒真柔啊！请示大王，这酒是纯粮酿造的，没
每一滴都不少于5年呢。来，五喝，五，来，喝。寝室外又来了个070，在那里无差别开卖呢。哎呀，我是真没招了。我叫你一声，你敢答应吗？我叫你一声，你敢答应吗？你那葫芦从哪来的？这破葫芦，我还有7个能喊爷爷的，这么比没完没了了。你们毕竟和我大姐还要住4年呢，咱们不如一杯泯恩仇吧。如若这般，那你便替007向我道歉，这事儿就作罢。你看我鸟不鸟你？070，奶奶在此。070，奶奶在此，奶奶在此，奶奶在此。银角大王咦？金角大王，金角大王，007，且慢动手。道员饶命啊！道员饶命啊！道员，这2人将我舍友绑走，要挟我，我今天就替你除害。且慢，这金角乃是我爷爷的2舅的3姑妈的重孙，也算是我亲戚。而你葫芦里的银角，按辈分我得喊他小姑，不如给我一个面子。大侄女饶命啊！我小时候你还抱过我呢。这2人便交给我处置，快带你舍友回寝室吧。